针对交通部长王国材在立法院表示基隆捷运部分路线将与台铁脱钩，转进七堵与百福社区，对此基隆市长林佑昌也做出回应，表示尊重交通部的规划。在整个基隆捷运的推动是有史以来最有进度的一个阶段。那路线的一个规划我们尊重铁道局跟交通部专业的一个规划。那我们在这段时间基隆市跟新北市还有包括交通部都密集的在各个层次来进行会议跟这个研商讨论，那很有进度我相信最近应该就会有好消息，会有一个好的结果。另外，对于交通部有意将基隆捷运交由新北市政府经营，林佑昌也表示乐观其成。那这一部分我们没有意见那这个我们也非常乐观肯定跟支持这样的一个构想。那我想这个最后都有赖于交通部进一步的来协调跟整合。那我们在捷运的这个议题上面基隆捷运跟这个系东线来整合，那我相信对整个基隆河谷廊带，从台北市的南港到汐止到基隆这些周边区域的这个民众，我想是非常的振奋，而且非常的有帮助，而且基隆人跟汐止人已经等很久了，也等够久了。不过，对于交通部计划采取两阶段方式推动基隆捷运，八堵到基隆段将交由基隆市民决定是保留台铁还是改为捷运。对此，立法人邱成远及仁爱区的基隆市议员童志伟也分别提出看法。庙口夜市包含我们的这个所谓的海洋广场、文化中心、甚至进一步要进去到和平岛，其实都是要透过基隆车站的转运才是最方便的。那你如果捷运只到八堵车站，你还要再转乘一次，是要再转台铁呢，还是要再另外转相关的接驳车？相关的路线规划还有这个转乘的计划到底做好了没？这对仁爱区的发展未来的50年，包含这个城市缝合的概念都非常的重要。我们三坑车站路廊不够，目前造成交通困难，还有我们几个平交道，我们有两三座平交道，造成这个我们城市切开来以后，然后市民的这个通行也不方便。我想基于这个概念跟理由，我们应该全力的支持基隆捷运一次规划到基隆站。刘佑昌则澄清表示，八堵到基隆段部分不会只有两方案，有许多种可能。八堵到基隆其实有很多方案，不止两个。我之前就讲过，平面的、高架的，或者是单轨的，或者是双轨的。或者是台铁跟捷运做某种程度的一个整合，这种各种方案的可能性都有。那在未来这个方案提出来之后，都还需要专家的一个评估，那更重要的是要跟地方的民众大家来进行讨论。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